细臂郑碧颖，娇小玲珑，多彩多艺，拥有混血容貌的郑碧颖被誉为香港苏菲亚罗兰，也与费雯丽、李香兰几分神似。郑碧颖的父亲经商有成，她六岁时即在父所属的中生慈善社学习粤剧，隔年时以童星身份登台。自英文书院圣保禄学校毕业后，投身娱乐圈，为首位演出英语粤剧的花旦。从影15年间，参演超过130部电影，亦灌录多张粤剧和粤语歌曲唱片。郑碧颖早年为单纲主演，常饰演女学生邻家女孩，最适合扮演刁蛮任性的富家女，为其烂山苦情戏与鬼马喜剧同样出色，属外貌实力兼备的演技派，后因过于娇小和竞争激烈等因素而退居配角，为不计名利只争好戏的知名明星。26岁时与相恋10年的男友邓国宪注册结婚，婚后淡出幕前，2011年因病离世，享受80岁。更多老明星老电影的故事，尽在恋上老电影数字频道。